让人给我介绍，不然我家人来了不会放过你的。你一个孤女在这装什么？真是把你宠得太过了。在这好生待着，等若言没事再来看你。我没装，我真的要生了。姑娘，为何独自在这次诵经？真是个西山的孤女。为亡魂超度。谢元启，你完了！我是家中唯一不习武的读书人，我爹是血手人屠，我娘人称白骨观音，我哥是护短至极的活阎王。夫人，你怎么样了？刘妈妈，我真的要生了，求你帮我请个郎中。夫人，不是老奴不帮你，公子吩咐了，所有郎中都得守着秦姑娘。秦姑娘的姐姐进了承恩侯府做妾，身份高贵，别说你要生，就是天塌了也得等秦姑娘没事再说。承恩侯那样的糟烂货色，在我爹面前连提鞋都不配。刘妈，去年你儿子摔断腿，是我给了10两银子帮你，我不为难你，不要郎中了，给我把剪刀，端盆热水，我自己生。夫人，您等着。我父亲惯会给人剥皮抽筋，取眉心骨给我娘做年珠。我哥那年在欺辱我的完弟身上用遍10大酷刑，那人哀嚎3日才断气。提起我家名号，无不闻风丧胆。只有谢元柱不一样。姑娘，为何独自在此诵经？为亡魂超度。我会护你，一生一世对你好，绝无二致。我长到16岁，从未有人敢对我说出这般浅阙的话。我以为他是我的良人。一生一世很长，男人的话不可当。如今才懂，真心是真的，可这真心却瞬息万变。今日花园，他哭着说我推他撞杯时，谢元哲连审问都不肯便信了。夫人，热水和剪刀来了，您千万别说是我给的，公子知道老奴命就没了。老刁奴，谁让你帮这贱人？真惨，一个贱民窝里爬出来的贱皮子，也配跟我争谢家主母的位置，也配让元泽哥哥多看你一眼。秦若言，我劝你适可而止，否则大罗神仙也救不了你。这可是谢元琪的孩子，就凭你以为他会信你？他只会以为是你狠毒，为了争宠连孩子都害，他只会恨你。再说，元琪哥哥正忙着引我入门呢，哪有功夫管你？我的好姐姐，你说从这里划开，血会不会喷得很高？秦姑娘，使不得，你人没些善，何必沾着晦气？求你高抬贵手！我秦若烟怎么可能跟人平起平坐？父兄进城的信号。你在做什么？元辰哥哥，我不怪姐姐推我来看他，没想到他握住我的手，用剪刀刺自己肚子，说就算不要孩子也要栽赃我。如果姐姐实在不许我进门，我宁愿去死。你好恶毒！是孩子亲娘，竟对自己骨肉下此狠手，当初我真是瞎了眼。你明明看见了，是秦若烟动的手，我怎么可能伤害自己的孩子？够了，还在演戏污蔑嫣儿。亏我在老太太面前说了多少好话，才保住你正妻之位。老太太要是知道你的恶行，定让我休了你。我掏心掏肺对待的男人，居然如此不分青红皂白。元熙哥哥，姐姐怕是要生了，明日是老太太60大寿，若姐姐能将孩子生在明日，孙儿与老太太同天寿辰。老太太一高兴，那就只能先把孩子出口缝上，撑到明日再拆开。可他现在就要生了。谢元策，你疯了！这样孩子会闷死的。不就生？公子，说这会废什么话？我来。姐姐，很快就好。是我家人到了。天娘，兄长！
你是哪个窑子里爬出来的贱人？敢闯谢家闹事，嫌命长活腻了？穿的人模狗样，怕不是勾搭上什么野男人，敢来装腔作势，欺负到我头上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！你们这群杀窃盗的，我要杀了你们！我更是知府，可不会放过你们的！你们到底是谁？敢擅闯谢府，眼里还有王法吗？娘，我好疼！乖女儿，娘来了，不疼了，不疼了。你娶了我的女儿，却不知我们是谁。原来你真有家，不过是些乡野村夫罢了。你们擅闯谢府，伤我贵客，本该送官。现在你们全家立刻给燕儿磕头赔罪，看在腹中骨肉份上，我饶你们不死，只打断手脚扔出去。否则怎样？否则让你们知道这金陵城是谁的地盘。是吗？我的手指！我要杀了你们全家陪葬！我要生了！别怕，娘在这陪着你。老爷，把这2只聒噪的畜兽拎出去，别脏了咱们女儿的眼。娘，饶命！不关我的事！你们得罪错了人，敢把我的掌上明珠这么折磨，只怕你们承受不起代价。你说先砍他们的腿，还是先砍他们的手，都行，反正有的是时间慢慢玩。明月，你快出来劝劝你父兄，我是你孩子的爹啊，你不能看着我被欺负。这畜生也配提我妹妹！我这就把你的心挖出来，看看你这颗心到底是不是肉长的。不要，饶命啊！谢大人，谢哥哥救命！这群悍匪闯入我府行凶，断我手指还要杀人。天杀的贼寇啊！闯进我谢家，伤我儿孙！我早就说，林明月的贱蹄子来路不明，不是什么好东西，果然招来这等祸害。亲家老爷，你可一定要将这些匪类就地正法。何方宵小，敢私闯民宅行凶，还不跪下受缚！秦知府不问青红皂白就要草菅人命，不怕冤枉好人。哼，本官亲眼所见，还敢狡辩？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自来投！来人，全部拿下，就地正法！都是同僚，没必要闹这么难看。北战府司又如何？这里是我的地盘，放箭！诛杀朝廷命官，你是要谋反吗？我大妹妹是成安侯爱妾，杀几个小杂碎，动动手指的事儿，安个以官欺民之罪，调城楼示众，谈何谋反？现在就算你们全家跪下求我，也绝不会高抬贵手。竟敢当着本官的面行凶，反了！来人，给我拿下，各杀无论！王指挥，一块破牌子吓成这样，还不动手？秦知府，这可是一字并肩王萧天官的王令，如朕亲临，统御北疆，挟制诸军，可先斩后奏啊！末将叩见王爷。那个传说中连破敌城15座，20万铁甲军皆愿效死，连陛下都敬让3分的杀神萧天官。王爷，下官。不，一定是假的。哥，他们是冒充的，快杀了他们！蠢货，闭嘴！你想害死全家吗？王爷息怒，世子息怒，下官有眼不识泰山，这一切都是误会，都是谢元泽和这个贱婢挑唆生事，下官完全不知情。王爷明鉴，这贱人是早年我母亲从路边捡来的野种，下官早就想将她赶出家门，求王爷开恩。亲妹妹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？大人，小婿被秦若言这毒妇蒙蔽了，小婿心里一直只有明月啊！岳父看在明月份上，看在我们尚未出世的孩子份上，饶了我吧，一日夫妻百日恩啊！王爷，世子老身给郡主赔罪，求你们饶了元泽吧，他们到底是败了天地的夫妻。谢元泽，明明显你家是牛不给他个教训，我也想攀附我秦家。你胡说！都是你下贱勾引陷害明月，是你拿着剪刀要扎他肚子，我都看见了。你看见了不拦着？谢元熙，你就是个孬种，伪君子，你就是想攀上我们秦拿好处，现在想撇清做梦。你将我扔进牛棚时，可曾想过我们是败了天地的正头夫妻？
孩子，是个男孩。若足月生产，本该是个极其健健的孩子，但是因为你们的折磨，我的女儿受惊、受冻、受辱。因为你们的歹毒，让她羊水早破，却无人问津；因为你们延误了最佳的生产时机，我萧家的外孙就这么活活憋死在了他母亲的肚子里。王指挥，传我王令，封锁谢府，一只苍蝇也不许飞出去。自此刻起，此地就是刑堂。本王今日要亲自审案。末将在。儿啊，刑部天牢的全套刑具都带来了吗？父亲放心，儿臣知晓此地潮湿，特意让人将所有家伙都抹了3遍桐油，保证件件趁手，绝不会因生锈而影响了客人的体验。明月，你出来救我啊！你不能看着他们杀我，我是孩子他爹呀！我是知府妹妹，你们不能这样对我。月儿，你看看娘，你别睡。快，军医死哪儿去了？王爷，郡主产后大出血，先前又受惊受冻，耗尽了心力，如今已是油尽灯枯之相，小人无能。油尽灯枯，本王的女儿金枝玉叶，你说油尽灯枯？他若有半分差池，本王要你祖宗18代都给他陪葬！老爷，现在不是发火的时候，我想拔救叶儿啊！那是屋里皇后娘娘才有的御赐的续命金兰。说，王爷、王妃，郡主已非寻常药石可医，即便救了，恐怕再难有子嗣了。李玄之，我不管什么根基动摇，也不管什么子嗣缘分，我只要我的月儿活着。用上这些，我不惜一切代价把她救回来，否则把你李家上下都做成盆景，摆在我的院子里。王妃放心，有这些神物，郡主的命能保住，一定能保住。王爷、王妃，郡主的命能保住，但她这只被断掉的手骨，老夫方才查看，发现断口处的骨骼并非简单的断裂，而是被人用极其阴毒的内力给生生震碎了，骨头都成了粉末。这种手段，寻常方法怕是难以复原了。娘，明月她。儿，娘，孩儿明白。我是知府妹妹，承恩侯未来的小姨子。等我哥带兵回来，就是这些人的死期。姑娘，你知道我们王爷的外号吗？血手人屠。那年北疆大乱，30万蛮族铁骑扣关，王爷只带了5万兵马，硬是把人堵在了雁回关。蛮族士当着王爷的面摔碎了酒杯，王爷笑了笑，当晚就派人面墨迹敌营，把那死者头骨连着脊椎一起抽出。说八道！你这老奴才，敢污蔑朝廷命官！后来破城，王爷下令屠城3日，人头滚滚，血流成河。哦，对了，王爷还有个爱好，喜欢把仇家的皮完整的剥落下来，做成灯笼挂在营帐门口，说这样夜里看书亮。还有我们王妃，人称百骨观音，皮屑显得浪费。被王爷剥了皮的仇家，只顾棉珠做成笛子，头骨打磨后场做成镜片子。别说了，别说了！言齐，明月，明月，你心心念念的承恩侯已经到城外了。真的，侯爷来救我了。不过，我就知道，奉我爹之命，从城门3步一叩头，一路跪着给我爹磕头请罪。不可能！侯爷何等尊贵，他怎么会？承恩侯3步一叩首跪行到城西谢家，真的假的？
王爷有令，侯爷若想进城，便从此处开始，3步1叩，直至谢府，1步不能少，1叩不能轻。罪臣李煜拜见王爷。罪臣管教不严，识人不明，竟与禽兽人那等狼心狗肺之徒有所牵连，险些酿成大祸，请王爷降罪，一点心意，只求王爷息怒，饶罪臣一条狗命。都是禽兽人那卑鄙小人蒙蔽了罪臣。你的诚意，本王收不起，但我儿的行堂或许有兴趣听听你对禽兽人的了解。侯爷，请坐。很好，本世子就喜欢和聪明人说话。说说你那位大好亲戚禽兽。不敢了，绝不敢！真实面前，罪臣就是一条狗。禽兽人又是这狗官，但愿那点远亲关系，在清河无法无天。上任3年，税赋三番，富库年年亏空，钱全进了他和狗腿子的腰包。前年南边发大水，朝廷拨下赈灾银30万两。路过清河，被他截留10万两。他与城外黑风寨匪寇3起分成，他害怕灾民闹事，还有西城李屠户，就因为他举荐禽兽营跟小妾私会，全家7口人就留下来一淹死了。草菅人命，贪赃枉法，这清河县就是他的独立王国。世子爷，禽兽人敢带兵围攻王爷府邸，就是因为他以为你们是朝廷派来查赈灾银案的钦差，他做贼心虚，要杀人灭口，这根本就不是私仇逆，是谋害朝廷命官大罪啊！好，很好，禽兽人。你也活够了。李器这番供词让整件事彻底变了性质，这不再是对我萧明月个人的伤害，而是贪腐、勾结匪寇、侵吞赈灾银两、谋杀朝廷命官的惊天大案。我爹的雷霆报复从此便不是私刑，而是为国除害。在此案了解，再与侯爷细论功过。秦大人，别来无恙。大胆！本官乃朝廷4品命官，尔等无凭无据私设公堂，囚禁于我，形同谋反。待本官上奏天听，你们萧家担待不起。这是承恩侯的亲笔画押，详细记录了你勾结黑风寨匪寇、侵吞10万两赈灾银、灭门李屠户一家7口的所有罪证。不，这是污蔑，是李靖的狗贼为了脱罪血口喷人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你围攻我家是为了杀人灭口的供词。是否污蔑，刑部自会审清。刑部审问与别处不太一样，我们不爱用落架角度，太粗鄙。您听过剥皮萱草吗？就请删了的母枝，趁热用稻草填实，挂在牢门口风干。还有凌迟，能让社会全剥下，要割足3600刀，最后一刀自己犯人才断气。割照片要薄如纸，上全剥甲，刀刀地多手耳多身之气。秦大人，身子可还安好？魔鬼，你们是魔鬼！魔鬼，比起你做的那些事，不过小巫见大巫。对了，秦大人，你侵吞赈灾银一案已惊动圣上，按我朝律拨国本重罪，罪当诛3族。世子爷饶命，罪臣知错了，罪臣全都照。府衙书房密室藏着我所有贪腐账本，还有同僚罪证，全都献给您，只求法外开恩。爹，这江南西路官场，怕是要地震了。爹，账本上第一个名字，谢元齐的恩师，前任清河知府，如今的江南西路转运使刘振业。爹，刘振业是谢元齐的恩师，更是如今江南西路的转运使，而禽兽人不过是他养在清河的一条狗，如今狗咬了人，主子绝脱不了干系。这份账本足以将整个江南西路官场连根拔起。江南西路是我朝赋税重地，牵涉近百官员，一旦全数拿下，漕运中断，京城粮仓能撑几日？何况京城盯着我们萧家的人还少吗？这把火烧得太大，容易引火烧身。不，正因如此，才要更快更狠。敢把主意打到月儿身上，就不只是贪腐，还是对萧家的公然挑衅。今日手软，明日就会有更多刘振业觉得萧家女儿可任人欺辱。这不仅是国事，更是家事。月儿受的苦不能就这么算了。你想怎么做？暂不上报朝廷，不惊动地方官府。这账本上都是毒蛇，但都受同科心脏供血。盐商王武，此人是江南最大私盐犯，也是所有贪官的钱袋子。赃银经他手分发洗白，
他必然有更直接的铁证。王武此人狡兔三窟，身边豢养大批亡命徒，所以我们自己动手。今夜他在清河最大销金铺聚宝楼设宴，防备森严，正好关门打钩。拿下王武撬开嘴，整个江南官场便如掌上官文，筹码还是毒蛇的七窜，主动权全在我们手里。今夜儿臣亲自就是去他的销金挑，会会。好，此事你亲自办，王府迁兵任你调遣，要快，要干净，不留首尾。是，孩儿定不辱命。聚宝楼今夜由我接管，不想死的抱头蹲下。封锁所有出口，清场，把王武揪出来。小世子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。只要您乐意，这满屋珍宝都是您的，只求您饶我一条狗命。你的钱是脏的，我嫌它臭。世子爷，您不能杀我，我真正的主子是宫里你惹不起的人。封锁密道，抓活的。我回来了，却无半分欣喜。月儿，你醒了。月儿，感觉怎么样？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那仗着侯爷小舅子敢对你父兄亮刀的狗知府，你哥已经审过了，骨头倒是软，没咋费功夫就把贪赃枉法的烂事儿全招了，还献了本账本，指望着戴罪立功呢。你哥拿着账本，把整个江南令路官场都清了一遍。还有那个承恩侯，听闻你爹到了，吓得连夜从京城赶来。你爹让他在城门口跪着，他倒听话，3步1叩步，从城门一直跪到谢府门口，脸都丢尽了。现在偏房关着，每天念叨着要跟你爹请罪，说他跟秦家不熟，秦家被抄，家产充公，欺辱过你的人都没放过。秦若烟和谢元清都在地牢里关着，孩子没了，像一个巨大的黑洞，吞噬了我所有的情绪。等你哥把牵连的人都审清楚了，就会一并处置。月儿，你什么都不用想，什么都不用做。娘，等你身体好了，娘带你去看看，他们是怎么哭着下地狱的。亲家母，你可算来了。明月那孩子太倔了，你可得好好劝劝。咱谢家也不是不讲理，只要他肯消气，那个狐狸精秦若烟，我们立刻写休书，主母的位置依旧归他。老夫人，您似乎对我女儿的身份有些误解。不就一孤女吗？我们谢家又不是容不下，只要安分守己，待原则高中，自有他的诰命。诰命？老夫人，您知道什么是郡主吗？我女萧明月封号安宁，乃当今圣上亲封郡主，位同亲王之女，享从一品俸禄10亿3千户。老夫人可知10亿3千户什么概念？便是将整个清河卖了，也不及我女儿1年进享。可她在夫家却只能啃着赏来的发了霉的冷馒头。我女儿若是在京城出行，仪仗须有黄罗销金罩甲伞1、金节2、无杖4、赤魔2、赤金2、豹尾枪20，前有校尉倾倒，后有牵兵护卫。可她在夫家临盆在即，却被您那麒麟孙儿一脚踹开，如婢女般丢弃在风雪交加的牛棚里。我女儿自幼受教于国子监大儒，琴棋书画无一不精。她闺中密有当今皇后嫡出的庆阳公主，她亲姑母是执掌凤翼母仪天下的当朝皇后，她的几个表兄如今皆是手握重兵镇守一方的皇子。不可能！可她在夫家却被视作可随意打骂、攀不上台面的乡野孤女。您的好孙儿亲手毁掉了自己的通天路，也亲手为您谢家掘好了坟墓。袁其他，您既然如此爱攀权贵，就把他送到北疆军营教坊司去吧。
那里权贵多，让他下半辈子攀个够。倒是省了不少功夫。狗血，党争。爹，您看看这个。 好个江南两路转运使，人都死了，还从地狱里伸出爪子反咬我们一口，弹劾您拥兵自重，图谋不轨，污蔑明月私通外人，败坏皇家颜面，请求御史台严查，清君侧，正朝纲。拥兵自重，图谋不轨，多年没回京，看来都忘了我萧天官的刀有多快。可事关御史台，若被那茅坑使张忠诚抓住由头，怕是会在朝堂掀起轩然大波。掀起波澜，那就让他掀。本王倒要看看那小小御史台经不经得起我30万铁骑踏起的浪头。辩解，那是弱者行事，我萧天官做事，何须向一群府中解释？他没有辩解一句，只将这3样东西如实陈述给皇帝。这不是在解释，而是在质问天子：您的疆土上养出了怎样的硕鼠？您的臣子里藏着多少口蜜腹分的毒蛇？来人，800里加急，3日之内必须将此奏折亲手呈于御前。京城那御史中丞不必操心，你姑母会亲自处理。后宫里的女人有时比朝堂上的刀子更好用。现在先处理家事，去提审谢元齐。世子爷，饶命！都是秦若烟那个毒妇的错，是她蒙蔽了我。我心里一直爱的是明月呀，我错了。缘起无碍，见字如问。今日春光正好，城外桃花盛开，我偷偷折了一只夹在信中寄你，不知你温书之余可会想起我？不要念了。你说待你高重，便为我置办最盛大的婚礼。可我不要什么盛大婚礼，只要一间小屋，一张木床，一盏灯火，你便是我此生全部的圆满。祖母今日又嫌我出身低微，心中虽难过，但一想到你，便觉得什么都能忍受。你说过你会是我一生的依靠，对吗？别念了，求求你杀了我！你杀了我吧！这些是你曾经拥有的，接下来我让你看看，你究竟失去了什么。就在这里画我妹妹。画谁？萧明月。老朽未曾有幸见过。无妨，我说画凤冠。9滴金凤点翠衔珠，口衔明珠，下有流苏垂于双耳，随步而动，熠熠生辉。再画华服，大红织金宫颈，绣百鸟朝凤，领口与袖口滚着雪白狐裘，腰间系一根云纹玉带，悬一双盘龙白玉佩，衣摆拓地，如云霞铺展。然后画她的脸，眉如远山，不必太柔，要带3分英气；眼似秋水，要点出那份俯瞰众生的清冷与骄傲；唇角微扬，是那种生于云端、与生俱来的自信，不是讨好，不是迎合，是他对这个世界漫不经心的垂怜。看清楚，这才是我妹妹萧明月，是你亲手推入牛棚的女人，是你为了一个知府的妹妹弃之如敝弩的妻子。不，我这不是她，世子爷，我知道一个天大的秘密，是秦若仙的，他想要明月的私印。你说什么？再说一遍。是秦若烟觊觎明月的玉印，他不止一次问我明月的身世，则随身带着一块质地非凡的玉印。他是怎么知道的？我不知道，他只说那玉印上花纹极为精美，不像寻常人家的东西，想进去赏玩几天。他说他哥是知府，或许能看出来历。若是宝物，我们也当时心想着虔诚，只是一时糊涂啊，都是云烟蛊惑我的。封锁秦府，把秦若雪的闺房翻个底朝天，任何一张纸片都不能放过。是。
禀世子，在秦若仙卧房梳妆台暗格中找到了郡主私印。此外，属下还在暗格夹层里发现了这些。苏府，当今圣上宠妃苏贵妃的娘家，她一向与皇后姑母分庭抗礼，其父兄在前朝盘根错节，与萧家别头。秦若烟要我私印，不是为了赏玩，是想伪造构陷萧家的证据，通过秦知府送到苏府手中，成为苏贵妃攻击姑母的利刃。原来如此。世子爷深夜造访，是想通了要放我出去了吗？这东西你认得吧？我只是觉得好看，借来赏玩几天罢了。事成之后，送往京城苏府。不是的，这不是我的。你以为攀上的是一根通天藤，你错了，你不过是苏家抛弃的一条狗，成了有赏败了即死的弃子。我说，全都说。数月前，一位自称苏贵妃身边的女官找到我，她许诺只要我能取代明月，在谢家站稳脚跟，苏家就能让我享尽荣华富贵。私印是她叮嘱的。原来如此，你不是想做什么知府夫人？很好，罪名现在又多了一条，意图构陷皇亲，当诛。苏家这么多年没回京，有些杂碎。当真以为本王的刀已经钝了？800里加急，直入进宫，面呈皇后。好个苏家，好个朕的贵妃！传朕旨意，苏氏德不配位，即刻起褫夺贵妃封号，降为苏嫔。禁足思过，其父兄即刻停职反省。御史中丞张文不思报国，与奸佞为伍，意图构陷国之助助，入刑部大牢严审。再传道旨意给萧天官，江南西路一案，朕全权交由他处置。臣领旨。程渊，开堂公审，我要让全城人睁大眼睛看看欺辱我萧家女儿的下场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遍辟行事，不必顾忌。秦守仁贪赃枉法，勾结匪类，侵吞赈灾银两，罪一也。为掩盖罪行，妄动刀兵，意图围杀朝廷命官，构陷忠良，形同谋逆，罪二也。谢氏一族为攀附权贵，背信弃义，其子谢元科抛弃临盆发妻于牛棚，见死不救，泯灭人伦，罪三也。秦氏若烟蛇蝎心肠，对身怀6甲的郡主百般欺辱，断其手骨，泼其沸水，更于行凶谋害皇孙，罪4也。都是他设计的。谢元杰，明明是你想攀附我秦家，如今倒把一切都推到我身上。主犯秦守任、秦若烟、谢元阶，秦家谢家罪不容诛，满门抄斩，罪大恶极，处以凌迟之刑，即刻执行。慢着，死太便宜你了，你会活下去，作为我萧家权势的活见证，好好的活着。什么意思？萧世子不杀他？不对，你们看谢元熙那样子，比直接砍头还吓人。报应！谢元熙，你竟然逃了！你不得好死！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你觉得他逃掉了？他不会死，死亡是对罪人仁慈的解脱，但他不配。我萧家千兵会日夜照料他，确保他清醒坐在无尽的悔恨与痛苦之中，让天下所有心怀不轨之人知道背叛我萧家比死痛苦10000倍。行刑！为何留下谢元济？杀他不过是泄一时之愤，于大局无益。苏家在背后操盘，便不只是家事，更是京城宵小的试探，用比死更痛苦的方式让他活着，才能起到杀鸡儆猴的作用。儿臣要让天下看清我萧家雷霆之怒，更在于让你生不如死。
你打算如何处置他？他不是自诩风骨爱惜羽毛的书生吗？我没肮脏的书生吗？我会让他变成最没有风骨也最肮脏的东西。谢元吉，感觉如何？你曾以笔为刀，口舌为剑，现在都没了。你自诩风骨爱惜羽毛，现在只是件污秽展品。你会被吊在军营最高旗杆下，亲眼看我萧家权势如何巩固，我妹如何重获新生，直到你被这些情绪活活烧死。渊儿，仇报了，可又有什么用？我不要什么复仇公道，只要我的月儿好起来。今日起，谁也不许提杀戮，我们只要月儿好起来。不，我的女儿不该是这个样子。她喜欢梅花，她以前最喜欢靖江栖霞山的梅花。我就把整座梅山搬来给她。来人，传我王令。身体的痛楚在消退，可我知道，真正需要时日的是我的心。我想出去走走。好，爹这就安排。月儿想去哪儿，爹都带你去。月儿，怎么样？还喜欢吗？我以为我或许会永远这样下去。月儿，你昏迷的时候，你爹听李太医说，闻梅香有助于宽慰心神，于是连夜派3000亲兵，将栖霞山所有能找到的成年梅树，连根带土一并移栽过来。原来被爱是这样一种感觉，它比恨更让人心痛，比绝望更让人无力。月儿，有些东西断了，就让它断了吧。娘给你换一张更好的琴。都结束了，秦守仁及其党法3族之内尽数斩立决。秦家家产充公，府邸查抄，一把火烧成了白地。秦若罪烟深重，升上特批，凌迟处死。城西广场公开行刑，割了3600刀，整整1日夜才断气。谢老夫人送往教坊司路上病死，谢家族人皆流放3000里。然后呢？对了，那位冒险帮你的刘婆婆，我派人找到了，我接他们到京城，赐良田100亩，旺铺3间，她男人田庄当管事。哥，我想亲自去看看刘婆婆。好啊，月儿，哥这就去安排。对了，月儿，我没让谢元齐死，我废了他手脚，拔去舌头，做成人肉，送去了北疆军营，把他吊在帅帐前的旗杆上，用他那双狗眼永远看着我萧家战旗，在他此生休想踏足的土地上迎风飘扬。他罪有应得。月儿，你做得对，忘记他，才是对他最狠的惩罚。我萧家女儿不该为一粒尘埃脏了眼。郡主，老奴给郡主磕头了。刘婆婆，使不得！那日若非你冒险相助，我与孩子都已不在人世。这份恩情，
我萧明月没齿难忘。该说谢的是我哥都告诉我了，我很欢喜。往后若有难处，只管派人到郡主府说一声。郡主，您是活菩萨，老奴做梦都没想到，下辈子、下辈子都给郡主做牛做马。有我在一日，便护你们一家一世保全。那个秦氏真不是人，牛棚里那样子跟疯了似的，他还总在没人时念叨，说背后有人，事情外露也不怕。郡主，老奴想起件事儿，那秦氏说他若是栽了，京城的姐姐定会为他报仇。他那位姐姐厉害着呢，据说是位宫中大人物。婆婆，今日辛苦您了，我已备好马车，送您回府歇息。月儿，你好生休息，我还有些公务要处理。它意味着那片更深的湖底藏着真正可怖的巨鳄。秦若烟只是巨鳄抛出的饵料，他们要的是我身后代表的一切。事情的经过就是这样。宫里，这普天之下，除了皇后，谁有资格又敢自称是我月儿的姐姐？看来有些人安逸日子过太久，忘了疼，以为躲在京城，躲在深宫，隔着千里之遥就不会脏了自己的手。既然他们这么喜欢玩，那我就回京，陪他们好好玩一场。我即刻启程回京，一则替皇后妹妹清扫院子，二则为我们月儿的回来铺路。老爷，月儿就交给你了，待我扫尽垃圾，就派人来接你们。我们女儿回家排场绝不能小，我萧家女儿便是历劫归来，也必是普天下最风光高贵、不容侵入的存在。你们先出去，这里我来。没有调兵遣将的怒吼，没有金戈铁马的喧嚣，只有指尖沙沙声和信鸽扑乐的轻响。可我知道，随着每只信鸽飞出，无形的大网正在京城悄然扎开。那掌柜是我娘多年前从人贩子手中救下的孤女，掌管试衣间吐露的所有秘密。那坐堂大夫，我娘递了证据才申冤翻案。如今苏贵妃的兄长是她的常客，掌管前朝卷宗的老学官，其孙儿入仕之路曾得我母一句点拨。这些人是我娘耗费数十年光阴悄然安插的棋子。去马厩挑最好的那匹踏雪，日夜为以上好精料，再选出最精锐的20名斥候，人马3倍，随时待命。他能为他做的，就是备好最快的马和最锋利的刀，让他在奔赴自己的战场时后顾无忧。传信给凤仪宫，告诉皇后，先准备好宫宴帖子，这戏得请君入瓮才好看。东家已等候多时。钱通，拜见恩人。坐。3日之内，我要这些名字代表的所有声音都出现一点小麻烦。这些小麻烦，任何一件单拎出来都够不上伤筋动骨，不必伤及性命。我只要乱到让御史台觉得，若再不动手，便是失职。遵命。可当他们3天内同时爆发，便是足以将苏家连根拔起的滔天巨浪。去凤仪宫，告诉皇后娘娘，我这个做妹妹的给她带了一份扳倒苏家的投名状，和一场即将开唱的好戏，现在只缺一个请柬。受了，心疼月儿，受几斤罢了。倒是姐姐，宫里不轻省，还未睡过安稳觉。苏氏最近是越来越不安分了，那妹妹就帮姐姐，让她永远安分下来。臣妾敬陛下一杯。王妃请起，你有臣妾谢陛下天恩，月儿幸得陛下与娘娘庇佑，才捡回一条命。臣妾此番回宫，一是为谢恩，二是想当面感谢一下苏嫔妹妹。苏妹妹好眼光，娘家出了秦知府那般国之栋梁，这不是要被杀伐夺冠，王爷都自愧不如呢。王妃，你休要血口喷人！妹妹急什么？那秦若烟非要抢月儿夫婿，不解其臣妾都认了。可臣妾想不明白，她说借此能让京城的姐姐帮她毁了月儿，还能伪造死期。陛下，臣妾只是个妇道人家，不懂朝堂之事，只怕有人害我萧家，害皇后娘娘。那私印是娘娘亲手所赐，刻着月儿归名。彻查苏嫔及其家族。
可恶的苏氏，当真是蛇蝎一般，令人发指。苏嫔被废入冷宫，终生不得出。苏家削爵抄家，流放岭南，一场泼天富贵，转瞬灰飞烟灭。册封为固伦郡主，赐黄金1万两，绸缎千匹，另赐京城郡主府一座。嫡出才能获封，我一个郡主却得了这份破格的恩宠。皇帝用最直接的方式宣告，萧明月是皇室捧在心尖里的人。爹，我们回家吧，回京城。好，回家。我萧天官的女儿该回家了。不，我们不偷偷摸摸的回去，我要让这天下人都睁大眼睛看清楚，我萧家的女儿在外面受了天大的委屈，如今我们要把她接回家了。风风光光，不，这个词太轻了，我要的是惊天动地。月儿想家了就好，娘这就派人回去收拾。这股令人窒息的力量，不再是我故事里可怕的背景，而是我实实在在的依靠和最坚实的铠甲。曾经我为了一个男人拼命想摆脱这一切，如今才明白，我所抛弃的才是我最该拥有的。月儿，京城那些人最是拜高踩低，惯会看人下菜碟，就让他们好好看看我萧家女儿，我萧承舵的妹妹，永远是这世间最高傲、最耀眼的那一个。这辆马车是我未出轨时皇后姑母所赐，我曾嫌它太过张扬，从未用过。月儿，你看那座山形似卧虎，翻过去就是淮南道，盐铁生意是朝廷的钱袋子。这条河叫污水，漕运繁忙，谢元齐那等货色一辈子最大的见识，怕也只是在污水上做过几回赴考的客船。如今坐于其中，只觉得无比安喜。我忽然发现，这世界原是如此广阔。它不是谢家那四四方方的院子，它是山川河流、万家灯火、权力的棋局、命运的洪流。而我生来便是洪流之上的弄潮儿，而不是被困浅滩的鸽泽之鱼。不知死活的东西，竟敢拿你的事做消遣！天理昭昭，报应不爽，秦家满门抄斩，谢家灰飞烟灭。正是恶人自有恶人磨，奸佞伏法断头落。凤凰涅槃浴火起，郡主回家奏凯歌。正宰相在听以及无关的故事，原来别人的故事里，我的苦难已成一段传奇。原来回家竟是一首凯歌。当遥遥看见京城那微渺的轮廓时，我竟生出一种近乡情怯的恍惚。月儿，我们到了，你姑母来接你了。明月，你可算回来了！京城里美女真是无趣透了，那些个扭扭捏捏的大家闺女看着就烦。你还笑，瘦了这么多，谢元泽那个王八蛋把你喂猪的屎都克扣了吗？你别怕，回来了就好。今晚我给你办接风宴，把京城最好的厨子都请来，咱们不醉不归。好，听表姐的。那就是安宁郡主，看着也不怎么样嘛，居然能让萧王爷搞出这么大阵仗。嘘，小声点，听说他在外面名节有亏，孩子的。好好的郡主，非要去嫁个穷书生？没有，下官只是……李公子，方才是在意淫我妹妹吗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也配议论本公主的妹妹？对付这种嘴碎的贱骨台，就不能跟他们讲道理，打一顿骂一顿，他们就老实了。是啊，有爹娘的威名，有兄长的雷霆，有皇后的权印，有表姐的维护，我可以安然无恙地活在京城。可然后呢？流言不会因李锐闭嘴消失，我将永远是那个可怜的安宁郡主。所有人都小心翼翼把我供奉在这里，以为这是最好的保护。可这富丽堂皇的郡主府，像一个华美无比的黄金牢笼，这恰恰在提醒我，我是一个多么需要被保护的人。我死去的孩子不该成为别人嘴里的谈资与笑柄，更不该成为我需要避而不谈的禁忌。月儿，在这儿住的还习惯吗？若有谁怠慢，只管跟姑说，这里一切都好。女儿有一事相求。傻孩子，你说，只要我想为那未曾见天日的孩儿做场法事，也让我真正放下，这是好事。放心，姑这就请京城最高僧在府里办，清清静静的。
不，女儿不想在府中、宫中。那你想在何处？我想在相国寺。玉儿，你疯了！相国寺是京城所有权贵烧香之地，在那里等于把你所有伤疤摊开在全京城眼皮底下。姑母，有些事躲不掉，我想让他们亲眼看看我过得很好。他们想看的是一场悲剧的余韵，是一个破碎女人的挣扎，过往的血与泪，背叛的痛与恨，在这一刻都化作了脚下的坚石。我曾为他卑微到尘埃里，今日我要为我的孩子挣来这世间最堂堂正正的尊严。孩子，娘来看你了。从此往后，这里香火不绝，梵音不断，再不会有寒冷与黑暗。此女有萧王之风，更有皇后之仪。经此一劫，非但未倒，反而涅槃。萧家后继有人呐！看看，我就说吧，这帮人就是欠收拾。你越哭哭啼啼，他们越看不起你。你把腰杆挺直了，他们反倒上赶着巴结。那就去吧，我没拒绝，只要真正站起来，就必须走出郡主府，走进那些流言蜚语，用双脚把那些印记彻底踩碎。玉碎曾闻惊鹊鸟，繁华散尽入冬凋。可怜冰心无人问，一缕清香独自消。侯公子的诗真是婉约，所谓来而不往非礼也。明月也想起一首边塞小调，回赠侯公子。黑云压城城欲摧，甲光除日金鳞开。角声满天秋色里，晒上胭脂凝叶子。半卷红旗临易水，霜重鼓寒声不起。报君黄金才上亿，斜斜玉龙为君死。明月，不愧是我的好妹妹，本公主才是脸上有东西。什么东西啊？脸上有光，沾妹妹的光。黑云压城城欲摧，甲光照天金鳞开。一首诗杀得那小侯爷屁滚尿流。才强卓著，风骨凛然，这便是我大雍的安宁郡主。圣上有旨，安宁郡主萧明月才强卓著，风骨凛然，与马球会一师退敌，扬我皇家威为。我从百姓口中的可怜弃妇，扭转成文武双全、不好惹的铁血郡主。特此诚心堂，御笔一对。曾投向我的廉价同情，如今只剩下敬畏与艳羡。我没有沉浸在胜利里，在这京城，真正的力量不是来自诗词歌赋，而是龙椅上那个人，一句话，一道旨意。痛快！姑父这招可比我破旧很多了，这下谁还敢在你面前嚼舌根？看吧，有人就是学不乖。儿子诗会上丢了脸，老子便要在战场上找回来。看来永安侯府并不打算就此养妻惜雄。跳梁小丑，黔驴技穷罢了。儿子在文场输了脸，老子想在武场找回来。这般沉不住气，永安侯气数到此为止了。有意切磋，我喜欢这个词。我手底下那帮小子最近骨头都闲散，正好拿金鸡为那帮花瓢子练手。月儿，跟我来。你觉得你赢了？用前人的诗换来满堂喝彩，用皇上的一时赏识让一个蠢货闭嘴。月儿，这就是你的胜利？真正的胜利是让永安侯这样的人连写那封奏折的念头都不敢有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，你赢了面子，却把战争升级了，愚蠢。爹老了，不能护你一辈子。你娘的手段上不了战场，你哥的规矩管不到边疆，所以爹要把最强的本事交给你，权谋、兵法、识人用人，让你自己成为自己最坚不可摧的靠山。你看，
这是北蛮屏障狼居胥山，北蛮看似统一，实则三大部落互相牵制，要让他们互相咬，永远拧不成一股形。这里他被做是谢元者现在待的地方，每日绑在旗杆上，睁眼看着我萧家战旗在风雪中飘扬。他算计攀附的一切，在我萧家眼中不过是碾碎的尘埃。兄长，你说帐幕皆有李司库进行，可我朝律例，3000两以上需双签。上月北疆军械款卷宗只有你一人签印，李司库印记是伪造的，你作何解释？拖下去，让他把所有同党都画出来。诸位将军为何不考虑从西侧一线天峡谷暗中输送？只需100名精兵驻守。我曾在江南见曹邦运私盐日行100里。这份奏书亦非寻常规格之官，可入正式堂安天下。安宁郡主萧明月所奏漕运改革诉深得朕心，特封萧明月为监察郡主，沿途官员皆受其节制，钦此。侍郎不必惊慌，下官疏忽，重画便是。可兄长说起万金坊少东家一夜输掉半个家业，连累他2品大员负起挪公款补窟窿。我哥最爱查烂账，说顺藤摸瓜，说不定能牵出漕运一条大虫呢。江南西路近3年漕运原始卷宗一笔都不能错。监察郡部bản案，仓部主事李全贪墨漕运伪造账务，证据确凿，摘官帽，上枷锁，押入刑部天牢。郡主之策看似新颖，实则激进。漕运乃国之命脉，废漕帮改商办，商人逐利作乱，谁来承担断流之危？当从长计议。我并非大人所言差帮，而是破其垄断，引入竞标。漕帮垄断下，每100吨粮食到金不足70%，消失的30%进了私库。官督商办可降运费30%，损耗半成以内，每年为国库省100万两白银。竞标者缴巨额保证金，沿途有我巡查船队护航，敢作乱者，倾家荡产，人头落地。好，就按安宁郡主说的办，户部全力配合，若有差池，朕唯你是问。郡主之才，老臣佩服。竟是那位血手人屠的智谋，萧家最锋利的刀。这传奇不仅在我朝疆域内流传，更随商队和使者飘过长城，传到了北境之外的广袤草原。皇帝陛下，我听过无数中原英雄故事，最感兴趣的是安宁郡主。他们说郡主以女子之身整顿漕运，遍倒群臣。我请求陛下恩准比试骑射，若我输了，献1000匹战马；若我赢了，荒唐！郡主乃万金之躯，能与蛮族在校场争强斗狠，此举有损国体。陛下，既然巴图王子有此雅兴，宁月岂有怯战之资？我朝女子既能刺绣抚琴，亦能弯弓走马。王子的挑战我接下。好，不愧是安宁郡主，好胆色。若我侥幸赢了，1000匹战马是头，我还要王子答应我一个条件。好一个草原上的雄鹰，果然名不虚传。陛下，明月有一请求，请赐我一条黑布，用以蒙眼。月儿，不许胡来！赐。3箭连珠，正中靶心。天啊，真的中了！蒙着眼睛，3箭齐发，全都中了靶心。真像他娘年轻的时候。好一个萧明月，巾帼不让须眉，赏，重重有赏。
安宁郡主的剑术让草原之鹰也羞于展翅，我巴图叔的心服口服，千匹战马尽归郡主。王子言重了，今日切磋助兴，何谈舒服？陛下，明月既侥幸赢得彩头，便要向王子殿下讨要条件了。郡主请讲，只要我能做到，绝不推辞。我的条件很简单，只愿与贵部落续签10年和平贸易协约，互开边市，降低关税，让丝绸茶叶换牛羊皮货，两国百姓安居乐业。好，以一场比试换10年和平，安宁郡主有大格局，此事准了。朕还要昭告天下，立碑为记。明月公主，我要走了，临走前只想问你一句话：我巴图见过的女人如天上繁星，但没一个像你。你不该被困在京城这座牢笼里，你愿意成为我的王妃，随我回草原，做最自由的鹰吗？多谢王子的美意，只是我的草原在朝堂之上。哈哈哈哈哈！安宁郡主于猎场扬我国威。郡主，陛下请您即刻往御书房一叙，您一人前往即可。昨日你做得很好，但朕不是在赞你，是在问你。真以为区区协定能锁住草原狼10年野心？协定于我朝是信义，于他们或许只是随时可撕的废纸。那为何多此一举？不，我要的是那张纸带来的时间，要他们真正安分。唯有让他们知道，与我朝为敌，会失去远比能抢夺到的更多。明月以为以商养兵，以贸促和，合纵连横，开边市以盐铁茶丝换牛羊，收重税充盈国库，拨给北疆戍军，以商养兵。草原部落习惯我朝物资，战争及商路断绝，先撑不住的是他们，以贸促和，通过贸易掌控各部落强弱，分化拉拢，让他们内斗不休，合纵连横。好个萧明月，朕赏赐已备好，但不是金银珠宝，是这些。你之前那份漕运改革书朕看了，想法很好，但太想当然。这些是所有漕运击毙的奏报，改革失败的卷宗，以及被砍脑袋的官员名乐。你敢不敢做我朝第一个为漕运开路的先锋？看来妹妹要去抄某些人的家底了，需不需要哥哥提前把刑部的烙铁烧红？外面那些长舌妇说你恃宠而骄，不识抬举，说你不守妇道，抛头露面，搅弄朝堂。我就是不识抬举，就是要抛头露面，搅弄朝堂。如果安静待在后宅就能让曹母不被盘剥，粮船没有3成漂没，那我宁可做个木头美人。可现实是不行，简直是个疯子！吃，别饿死在破纸堆里。真不巧，我哥前几日还同我说，刑部天牢空出好几间上房，说查账这事儿不知能顺藤摸瓜出多少蛀虫。大人明鉴，就是那个人。我终于明白为什么漕运击毙如此根深蒂固，为什么历次改革都以失败告终，因为那条最大的蛀虫就藏在最不可能的地方。明月，你现在可是京城第一小富婆了，这些钱够你挥霍10辈子了。曾经我以为一生的爱恋与相守便是全部财富，可事实证明，建立在他人身上的幸福终究是镜花水月。我不要做依附于任何人的藤萝，我要做自己的参天大树。我的目的不是圈养一群受恩惠的可怜人，是要让他们有朝一日能凭自己的双手堂堂正正地走出安宁堂，活出自己的一片天。这么晚了，怎么还没休息？睡不着，就想坐一会儿。哥，你怎么来了？刑部又有棘手的案子了？对。这是月儿，谢元先死了。他听闻你设立安宁堂之后，就彻底疯了，整日对着京城方向磕头，喊你的名字，一会儿说对不起你，一会儿骂你为何不等他，最后在牢里撞死在墙上。知道了。好，好，知道了就好。来人，取我珍藏的醉流匣来，今夜我要和郡主殿下不醉不归。月儿，这杯敬过去，敬那个为追逐萤火而摔进泥坑里，哭得满脸花，还要拉着我一起受罚的傻丫头。那我也敬哥哥，敬那个明明是你带我去的，却把所有责任都揽自己身上，被爹爹罚抄一遍家规，还偷偷给我塞糖吃的傻哥哥。那些被尘封的岁月，在酒香中变得鲜活。原来在自以为是的爱情降临之前，我的人生早已被爱意包裹。这是鸳鸯。谢元思他不是我的全世界，只是画卷上一抹早已干枯的污泥。月儿，你现在啥都有了，还有天下最好的爹娘和天下最好的哥哥。月儿，你是不是也该考虑一下，找个能配得上你的如意郎君了？
爱情曾是我以为世间最珍贵的，是我前半生唯一的梦。为了他，我藏起身份，甘为换衣服。我并非心如死灰，只是这颗被斗过火的心，再无法为海誓山盟跳动。能入我眼的男人，必须与我并肩立于山巅，有不输于我的傲骨与胸襟。你这风风火火的性子何时能改改？我可听说昨晚霍阎王喝醉了，催你找婆家。对，就该是这样。我之前真是想差了，该为你开心才是。如且能变朝堂立功的安宁顾伦郡主，你萧明月要的是能与你共赏风云的强者。明月，你别急，也别自己费心去挑那些凡夫俗子。你重获新生，我这做姐姐的必须给你送份大礼，一份能让你大开眼界、心花怒放的大礼。你就安安心心等着，保证让你把过去那些安杂事儿全都忘得一干二净。郡主不好了，外面来了好多人，把咱们府门都快挤破了。我倒要看看，是谁吃了雄心豹子胆？这是怎么回事？聚众围攻郡主府，是想造反吗？咋样？这份大礼够不够有诚意？庆阳，你这是做什么？给你办品鉴会啊！我让军中所有公子青年才俊通通前来，那是吏部尚书公子，那是镇北大将军之孙，那是新科榜眼，可真简直胡闹！你把我妹当什么了？把你妹妹当成宝贝！我要让全京城知道，她的男人由她亲自挑。安宁郡主，我听说你要选夫君，我也来了。我们草原的汉子最有力量。看着眼前这些为我使尽浑身解数的人们，我忽然觉得，或许开始一段新的感情也并不是一件坏事。这场由庆阳一手操办的荒唐事，非但没有成为我的笑柄，反而以意想不到的速度成了京城上下的佳话。人们谈论的不再是我的苦难，而是我选择未来的权利。而你的未来也应当由你主宰。愿诸君顺心而为，万事顺遂。